天地怀，以及作者袁景，昔日去年新读书，金表道道眼前来，以上以诗行探尽，尽显犹存离人开。常想旧情连碧国，夜情因梦送钱财。兄弟处分人人有，并肩夫妻别墅哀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